贵族要能够组装的尺寸要精确的话，一定要2片排在一起，然后再来画线。把抽屉2片立板排在一起，然后画抽屉的线。这个很重要的，要是画不准，到时候做出来的就不准。提交方法公文。第一个大抽屉27.2公分。抽屉跟抽屉之间的，因为我们抽屉和抽屉之间是要留6分嘛，留6分，那我会多定一点，让它两边上下2个抽屉都可以关得密一点。中型的抽屉18.8公分。画线的部分这样可以吗？可以停下来，其他不用录也没关系，那只是录太多在里面，到时候其他的干掉时间了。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这个红线的部分就是这些板，绿线的部分是抽屉，抽屉的那个。因为里面看不到，所以用绿线的。不用删掉了。啊。可以开始组装。风车帮我插给我一下，来，那个风管，这样怎么整？真是。差几个？哦，是吧？那边比较大，差几个？这边比较窄，对对。哦，这往前，哎，好。哦，可能是我画的太薄了哈，是不是？画的不够深哈。哦，
可以吗？可以，我都这个要缩一点点，缩个1mm呢，那个 OK， 还再缩一点是不是？对，缩一点进去，对，再来出来，好，然后这边那一条线可以吗？然后你等它这个对线，就是。到时候放过来的时候，这一条，这两条线就是那片板，放起来。好，这样就动就出来了。再拿出来，这里动也出来了。好，这底座就对了。对，大概就是这样。现在那传统的折旧不会用嘛，现在不一样的，所以很赶的折旧。对，那所以不是量到那边，量到还没弯的地方，可以，这样可以啊。零点，我一直想买一只在网上在台南，自动会滑行。好，这样。看它标价220。这一只，传统那个。你看你的图上面，最整个输出的上层板，把这个都盖住，这个是对。OK， 好，这样可以了，好，就这样。还是这到时候是定制。它可以从下面左两三个头就跟上面的都很直，用手。哎，看哈，你们没有用过这个会不习惯的。我平常这个白胶都装在一个小容器里面，稍微加一点点水，把它和一和，然后我们在涂的时候比较好涂。比较稀一点这样。比较稀释一点，比较不会像现在这么稠，这么浓这样。对。会干掉。对，会干掉，比较好干。可是你平常就用刷子在涂吗？对，我平常都用这个刷子，所以你看我在涂，差不多都不会掉到外面去。那个刷子用过之后是不是要清洁？那就丢掉了。你给它洗一洗就好。热水冲冲。对，或者你比如说你如果明天还要用，你就暂时泡在你买那小瓶子家里那个牙刷，毛歪掉的这个流钱，对，就用这个了，用完就可以丢掉了。对，你家里那个以前，譬如说我们用了1、2个月，或者是不止半年如果想要换牙刷，牙刷不要丢掉。那个很好用。比这个。不是，没有，我们是媳妇，不是客家人媳妇。看我为什么这个？你猜猜看。有外面。我怎么要插在外面？为什么白色插里面？给你猜。答对了，聪明。因为如果那个白色向外面，我会贴不住，不好贴，太滑。不好贴，它因为它没有毛细孔。没有毛细孔。以后要贴表面材料，不管你是要贴美耐板，或者是要贴塑胶皮，或者是要贴原木皮，通通都是这一面比较好贴，才贴得住。那面白色在外面，我就很难贴。然后你那边的尺寸都没包括贴皮的尺寸，画的那个尺寸都是不含贴皮的尺寸。对。贴皮，如果是用那个木皮夹板，有厚度，它大概会2mm。那如果是压板，美耐板就还好，美耐板它大概1mm，差不多嘛哈。美耐板就不是很粗了。好，那再说一次。安尼恁知影吼，这你安怎做恁知吼？我
等于摕迄个后背板。好，来，你拢会啊吼。所以讲以后你们最好，我是建议你们，我是希望这一学期把我知道的东西，通通你都把我学去哈。那下学期要干嘛？下学期要负责找另外一个人来上课。事实上就不可能了，事实上是不可能的事。要留一手啊！哎，不是，这个不是一朝一夕可以学得来的。20年经验，你上个木工20年18堂课就学会了，哇！木工20年的经验，然后电脑绘图大概2、3年吧，然后又是要计算材料，你说。1学期都被他们学走了，哇，那你们太厉害了。本身我们连这个材料几分都搞不清楚，6分板、4分板、2分板、1分我根本就不担心你们学走，根本学不完。譬如说2年后，你们比如说我什么东西都给你们学去了，可是那时候我也进步了。对，又有新的是吧？我那时候一大堆新的东西出来。再到这边，好，题开错，再到这边，这样比较好。对，在这里这样比较好工作。再来别的。这一片小背板在这里，放回去看看，马上来哈。好，慢慢弄，小心哦，小心注意安全。来，装好。有些比较硬的地方，对，有些地方木板比较。我们女生力气没那么大，钻一个洞就这样钻。钻小的。对，我们先敲一个小洞，再钻比较好钻。不要突出去就，突出去就不好。刚刚那木板，对，是的。没有到7米。对，我这个线啊，我这条线就没有画的对正这一差一点点。分要录吗？我这讲话都可以录个进去哦，啊，应该是。听到了，出来没完啊？那个。